婴幼儿时期是大熊猫幼崽行为发育的关键期，经历了从无到有，从简单到复杂的过程。那么大熊猫幼崽的行为发育有哪些呢？一至三月龄是大熊猫幼崽行为发育的完全依赖期，这个时期幼崽无法行走，主要行为是休息和吸乳。四月龄出现走动行为，该行为的出现标志着幼崽可以离开母亲自由活动，此时幼崽具有主动探究和认识周围环境的能力，为幼崽以后的行为发育打下基础。攀爬行为出现在幼崽五月龄，攀爬行为出现后很长一段时间内，幼崽主要在树上活动，以学习躲避敌害。十三月龄幼崽出现吃竹行为，这是幼崽开始食物转化，逐渐脱离母亲独立生活的标志。十四至十八月龄的幼崽基本没有新的行为出现，说明大熊猫幼崽的主要行为均已发育完成。一个有趣的现象是，从出生起大熊猫就有抓痒行为，但幼崽仅仅是后肢挥舞，根本抓不到自己的身体。为什么大熊猫幼崽从出生起就出现抓痒行为呢？这是一个值得探讨的问题。不要问我为什么，本熊天生姿势多。